醇香，爱恒远，吃好醋选恒顺。哎呀，一个个。孟辉老师好，二位老师好，全场二十四位女嘉宾大家好，我叫白天辰，今年二十四岁，来自辽宁沈阳。本嘉宾由更懂你的百合网推荐，来选你的心动女生。男嘉宾在选择心动女生的同时，系统已经为他匹配出了智推女生。当他进入权力反转的时候，我们将公布智推女生参与恋爱选择。港荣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你的第一个问题是，我希望对方能陪我坐一次长途的绿皮火车。有那个目的地的要求吗？还是只要是绿皮火车长途就行？因为就是现在坐那个川藏线很漂亮那火车。二十四号。男嘉宾你好，我是特别喜欢坐这个绿皮火车，因为我就是大四的时候嘛，跟着我们就是川美的同学一起去写生，然后坐绿皮火车一路到了敦煌。我觉得绿皮火车相对于高铁来说会更慢一些，但是它也会有一种就是放慢了然后去看世界啊，去旅游的一个感觉。你是这样才喜欢绿皮火车的吗？对对对，而且两个人相处慢一点不挺好吗？好的好的，谢谢。高精。我就想说那个绿皮火车我也坐过，太硬了，我的天，那个腰能受得了吗？我比较喜欢体验一次，因为我没有过这种经历。对，想体验一次。在你们这个岁数觉得坐绿皮火车它意味着浪漫情怀，我是从绿皮火车那个年代过来的人，70年代或80年代出的那个火车上面没有空调，挤得全是人，每一个座位本来是坐2到3个人的，可以坐4到5个人。老师，你在说这段话的时候，我回忆起很多往事啊。我想起我们小时候，因为太挤了，我妈妈都从窗外把我塞进去。对对对，小孩都从说，我上不去的，我们上不去的。我爸爸带我去坐绿皮火车，他有一个乒乓球，上面写上数字12345，让我那个就转转转，哎，看是几，就是他会让你在很无聊的生活当中，很小逼仄的空间当中找到一些乐趣。所以我在回想起的刚孟老说的这段话里面，我就看到了我妈妈的勇敢和我爸爸的那种情趣。我看到的是通过这几十年我们祖国发生了多么巨大的变化，我们中国的高铁事业现在在全世界发展的最快，短短几十年我们的铁路事业给人民的生活带来了多么大的改变。第二个问题，我不希望对方让我看见西瓜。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我看那个西瓜那个籽啊，恶心。心理上的还是会导致生理上的。我之前脾气特别好，我身边朋友很少看见我发脾气，就有一次他们在我面前啃西瓜，然后我说恶心，他把那个籽往我身上扔，我差点把桌子掀了。你是属于生气想掀桌子，还是导致了一些生理性的不适？也生气，生理也不是。哦，王悦，我想知道，就是这个西瓜是给你造成了一些什么不好的那个回忆吗？你看见西瓜以后这么的抗拒，会不会就是有一些，比如说密集恐惧症呀？应该不会吧？还不是密集恐惧症，反正我妈妈说我小的时候以前吃西瓜，有一次一家人围那个圆桌吃西瓜，吃的满桌都是那黑色的籽，然后我再也不吃了。十四号，男嘉宾对西瓜就是这个排斥，让我想到我个朋友，他是番茄炒蛋不能吃，番茄单独能吃，鸡蛋单独能吃，但是番茄炒蛋合在一起他就不吃。这个过敏和作好像还是两个概念。他能不能一口把鸡蛋塞嘴里，再弄西红柿咬一下，自己在嘴里搅拌，会不会好一点？我看第一条片子。老板。
私藏剧本，接住。青龙隐隐来黄道，白鹤翩翩下紫尘。我是你们偶然遇见的白天辰，一位剧本杀店的老板。我出生在午夜十二点，却拥有白天的名字。江湖传言，九五后不爱奋斗，从内而外散发出随时想躺下的想法，但我拒绝。所以，我从一名学高尔夫球专业的篮球教练，奋斗成了一个剧本杀店的老板。哎，说到这里，我希望今天偶然遇见白天真的你也爱奋斗。如果你是这样的女孩，欢迎加入我人生的剧本，我将带你领略东北人最大的快乐——洗澡。在东北，洗澡可是一套复杂的流程，必备的三件套有澡巾、浴花、拉被条，配料有盐、醋、奶、红酒。有人为了加班通宵，在东北爷们洗澡必须也得通宵。此时你千万不要怀疑东北爷们的行踪，因为我们觉得呀，在哪躺着也不如在洗澡堂躺着舒服。遇见白天辰这个剧本玩的怎么样啊？老板，男主谁嫁给他谁幸福呀。这看上去就凉快。老师，对这个送您的礼物，送给我的呀。是因为我说了你才送给我的吗？不是，我一直要送给你。哦，一直送给我的。对，这个是给他们俩的。梁老师，哇哦，就我比他们的高级一些，给他们挑去吧。谢谢，谢谢，谢谢。哦，搓澡巾儿啊？对。芒果吗？对，加了一点搓澡套，搓不着背啊，洗头用的。我们东北喜欢出去洗，你们可以在家自己用。哎，我们来想找一下这个十三号，也是东北的。对，我也是东北长春的，我特别喜欢这个礼物，因为我真的也特别爱洗澡。如果正常的话，每周都会出去洗一次。然后北方的这个搓澡，它不仅仅是搓澡，比如说放这个，刚才男嘉宾短片里面也提到酒呀，然后现榨的果汁啊，像黄瓜汁啊，然后还有这个蛋。他们不说就是洗澡看东北，东北洗澡看沈阳吗？你刚才给我一个重要的提醒，我去了东北 N 多次，他们说的那些我一样没见过。石贝贝。男宾你好，虽然我来自长沙，但是我也是个东北人，对，黑龙江的。然后其实我们那边搓澡的就是也是这样子的，但是中场是可以休息的，就大家朋友们一起聊聊天啊，然后还喝喝饮料啊什么的。哎，说这个喝饮料呀，我就推荐你喝我们的这个特种兵生榨椰汁，精选东南亚的椰子啊，用新鲜的椰肉生榨啊，好喝又健康。十五号。啊，男嘉宾你好，就是我之前是特别喜欢玩密室逃脱的，但是一直没有机会去玩这个剧本，但是我还是对这个恐怖本特别感兴趣，我想知道就是主持人一般是怎么营造这个恐怖的氛围。首先就是把灯光调暗，然后带的人嗓音要放低沉，然后我们有暗门，会时不时爬出来一个人到你的面前来全套了。冯坤阳，我之前去朋友的剧本店里帮忙，去做过那个 NPC， 我开始会觉得好有趣，然后结果我真的去试了的时候，我觉得我比里面的人还害怕，我不想吓他们，我只想冲进去抱住他们。那就是吓他们，你突然冲进去抱住他们还要怎么样？你有没有想过立足于你们沈阳东北的文化，做出有东北特色的剧本杀店，比如说一边洗澡一边玩这个剧本，它时间也长，你洗个澡三个多小时，大家一边洗着一边搓着一边在那角色，你想过这多有意思？可以吗？可以。我想过。对啊。等店干起来的话，可以尝试一下，对吧？我觉得这是个好的思路，就要闯出一条东北剧本杀的洗澡之路。你可以请孟老师去一下，他又没有东北洗过澡，又没有玩过剧本杀。对，对，你来沈阳安排。流畅。
男嘉宾你好，从你出来到现在，我总共激动了三次。第一次是第一眼看到你的样子，然后第二次是你说你是沈阳人的样子，然后因为我是哈尔滨人嘛，在大连工作，所以每个月都会经过沈阳，所以对沈阳也有很深的感情。然后第三个是你说你是剧本店老板，然后我也特别的喜欢，因为我一周基本上有3到4次都是在玩剧本。然后我觉得作为半个老乡的话，我也很支持你。哇，然后想问一下，你这么帅，然后喜欢什么类型的女生？对女生有没有什么一些要求？比如说，如果她会玩剧本的话，会不会更好一些？我喜欢温柔一点，然后善解人意一点的。会玩剧本肯定挺好的，可以来我店里玩。然后我以前在大连工作过一段，也工作过一段时间。看下一条，有没有关于爱情的剧本啊？写住。纯天然的长相，接地气的灵魂。大学期间，只有女生迷恋我，我从不下凡。她是校花，初次见面我就立下狂言，一天之内肯定能追到她。果不其然，一切顺理成章。而且作为女生的她，很快就沦陷在这段爱情里。我帮你打好了，记得拿上楼啊。早饭帮你买好了，帮你点了外卖，放在宿管阿姨那里了。按照爱情能量守恒定律来说，在爱情里，一方被照顾久了，另一方付出就多了，总会崩盘，注定悲剧。另一段让我刻骨铭心的爱情，来得突然，却去得漫长。我们是中学校友，她在微博上找到我，我们聊了大概一个月的时间，她突然跟我说要带父母来成都玩。我们约着见了个面，见面没多久，他突然就亲我一下，哎呀妈呀，我瞬间陷入了爱情。他旅行结束后回了沈阳，长久的异地恋拉开了帷幕。有一次我从成都飞沈阳回来看他，我看见他喝多了，一个男生牵着他走过来了，我上去牵起他的手，那个男生竟然没有松手。就这样，我们三个手牵手的走到他家楼下。没想到那个男的刚走，我女朋友就给我打电话让我上楼。当时我进家门以后发现他喝酒了嘛，吐得满床满地都是，我心这回表现一把吧，我就把东西都给收拾了。收拾完以后他就抱着我开始哭啊，一边哭一边喊他前对象名。他妈在旁边说，闺女啊，看你这么伤心没事儿，妈同意你俩在一起，你喜欢他就去找他。你知道我当时啥感觉吗？这辈子没有这心的碎的八瓣的感觉。这两段感情让我反思了很多，下次恋爱一定要遵守爱情能量守恒定律，不能因为一个人抛弃自己的原则，任何一方的委曲求全都不会得到对方的真心实意。爱过的白天晨怎样？太好哭了。我想知道那个姑娘的妈是有多不喜欢你啊，当你面说那种话。她不是不喜欢我，她是不知道我俩在一起，因为她不能，她不说。那你在他们家收拾东西这些，他妈妈没有帮忙吗？我说的是朋友，可能这辈子我都没想过这个场景，仨人，我拉着我对象，我对象拉着别的男的，脑袋一靠，那靠哪边？靠那边哈。因为他被那男牵着进来，他脑袋一直都是这个姿势的。我还跟那男的说我松手，他说为啥松手啊？直背背是吧？就他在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他就已经跟他的前任复合了吗？不是，他牵着那个不是他的前任，可能是追他的人。哦，还有第三个呀？对，他心里想的是他那个前任，因为他们在一起时间比较长啊。哦，牵手的那个是他追他的人。对，是这个意思。他是他女朋友的现任，他女朋友心里想着前任，但牵着他的下一任。这个故事的男主人公有点多。对，那你当时的想法是不是特别崩溃，就干你上来心都裂巴巴的。对啊，就这种事在自己身上受不了了，当时有点受不了，还得硬挺着，你知道吗？
因为我是有一个前任，就是他不是当着我的面去发展这些事情，就是背地里的，然后被我所有的朋友都看见了，然后最后告诉我的这个事儿，然后所以以后你一定要当心。十三号，啊，男嘉宾，短片里面提到了这个爱情守恒定律，我想知道你现在这个守恒定律是什么样的呀？就是我觉得吧，两个人就是那句土话说的，就是双向奔赴比较有意义。就不能一个人，你就是我对你再好，你以为我对他无条件的好，全付出给他，他就会喜欢你，不可能，就是双向奔赴才有意义，还是这句话吗？所以刚才提到的第一段和第二段对你现在的择偶有什么影响吗？第一段的时候，就那个时候我可能比较瘦，比较白，比较帅，那个女生对我比较好，就是把一些我本该做的事她做了，然后遇到下一任，就我当时也比较喜欢她，就是遇到一对他比较好，我觉得对上一任比较亏欠吧，还是补偿在了第二任的身上。二十号，男嘉宾，我刚才在你的那个 VCR 里面听见你说对是对前女友的一种弥补，所以我就想说你现在的一个爱情观是你是因为你前女友当时的这个状态，然后你是为了他而活的，还是说为了你自己现在全新的自己有一个认真的新的一个态度去活的呢？我现在可能就是一个新的态度，因为我选择创业，先把自己变得更好，然后才能让别人来爱你嘛，也是比较俗但比较对，我觉得这句话。我觉得不俗，我非常认可你刚才说的那个双向奔赴，因为我觉得正确的爱情本来就应该是两个人一起往前走，我非常认可。来，最后一个问题，二十一号。男嘉宾你好，刚刚你那个视频当中有说情感本你会推荐爱上白天辰，这个本是你自己写的吗？没有，没有这个本，但是你可以加入我人生的剧本，所以叫爱上白天辰。好想体验一下这个本。哇，这算表白吧？哇，哎呀，来，现在留灯的是五号、六号、二十号、二十一号，上去灭的两盏灯回来。二十一留一个，他冲赵一鸣鞠了一下躬，赵一鸣紧张的不行。有请六号，来，我们看一下男嘉宾的心动女生。冯坤阳。看一下智推。好，经过大数据的测算，白天辰的智推女生是吃好醋选恒顺，恒顺香醋六年陈，为你揭晓智推女生。庞玉慧，十一号。男生性格温暖随和，感性浪漫，行动力强，喜欢体验，生活中也喜欢与他人一起行动，活力满满，热爱美食，也有自己的圈子。女生性格含蓄内敛，气质优雅恬静，善于倾听，会考虑别人的感受，热爱生活，独立自主，乐于助人。两人行动力强，爱运动，有活力，是一对相互照顾点滴过程幸福的爱侣，供两位参考。好，我们来看四个女生的三个关键词。赵一鸣，一，这样的你请走开，二，都是我心太软，三，你不知道的我，选一个。你不知道的我吧。三，欢迎来到我的世界，
个人觉得目标感会比较强，酷爱运动，对东北女孩来说一定是滑雪了。背包、相机、目的地，下一站我不告诉你，来看看我拍的游客照吧。有些文艺又爱好广泛的我，希望在这里可以遇到那个有趣的灵魂。冯坤阳，奇女子最浪漫的事不服输。那奇女子，我特别爱吃，也特别能吃白米饭，是没菜没酱料都能香喷喷的干掉两大碗，还狂吃不胖的奇女子。唐玉慧，我要的幸福，奇妙体质最大的爱好，最大的爱好吧，是迟到。Hello， 今天带大家体验一下我最喜欢的运动——压马路。如果没有人来打扰，我可以走一整天。这样走街串巷，发掘有趣的小事物，会有一种岁月静好的满足感。于杰，相互的安全感，想和你做的事，我的爱好。相互的安全感。一，希望在未来的生活中和另一半建立相互的安全感，彼此信任，相互陪伴。最后一个问题，问四个主持人。如果互相吵架，你们觉得最舒服给台阶下的方式是什么？21号。我给对方的一个台阶可能就是我发一条朋友圈，或者我去你的朋友圈点个赞，给一个评论。谢谢。我是那种，假如我们吵架了，我先想是谁错了。假如是我错了的话，我可能一开始不会道歉，我会想，我给你送点吃的呀。假如还是哄不好的话，我可能会对不起。11号。我会说我饿了，要一起去吃饭。谢谢。于杰。我还是该干嘛干嘛，然后保持我的状态，比如说我该对你好还是对你好，为你做饭还是为你做饭。我虽然表面上不睬你，但是我还是继续做着和以前一样的事情。好，谢谢。你要选中间两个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自己回去。两边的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一个，想清楚告诉我们你的决定是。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提醒您马上回来。好吃不上火，提醒您精彩继续。你要选中间两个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自己回去。两边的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一个，想清楚告诉我们你的决定是。蛋糕提供的浪漫海岛之旅，港荣蒸蛋糕，我对你称赞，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